车子举升至高于检测设备，将2台主检测设备放置需要检测车轮正下方，将2台支撑辅助设备放置另外2个车轮正下方，将车辆下降，确保所有车轮落在设备支撑托盘中心位置。车身重量会让设备自动定位，确保车子脱离举升机10厘米高度，由设备完全支撑。依次锁紧设备所有外扩支撑垫，确保每个支撑垫与地面紧密接触。手依次将轮子支撑垫与地面紧密接触，将设备短的电源线与另一台设备串联起来。接通电源后，设备电源指示灯常亮，按下绿色启动按键，设备控制面板通电点亮，待显示器出现数字频率，按下绿色 Run 键，设备开始按现有频率工作。可通过频率旋钮来控制设备不同工作频率。开始模拟道路颠簸来检查底盘悬挂异响情况。控制面板上的其他按键，切记不要私自调试设置，这样会导致设备工作参数发生变化，导致设备出现工作异常。如需设置，需在厂家指导下进行。检查结束，按下红色停机按键，设备断电停止工作。若遇到紧急情况，可按下紧急停机按键，切断设备工作电源。需要再次启动设备时，需旋转弹开紧急停机按键，方可解锁进行下一步操作。检测结束。